没你的假意。天就快亮了，我的心却哭了，酒却始终喝不醉。我不敢再看你多一眼都是痛，大家好，欢迎进入今天的大家工作室。咱们上一期视频的时候已经教大家如何检测出 LED 灯珠的好坏。当咱们测试出 LED 灯珠坏掉之后，咱们今天的视频教大家如何去替换原有的 LED 灯珠。当然了，替换的方法有很多种，也有很多喜欢 DIY 的，跟作者一样，手里面没有热风枪。那样的话，怎么去拆掉 LED 灯珠，然后换上呢？今天咱们教大家一个特殊的方法，方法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在我们北方是经常用到的。今天咱们冬天用的取暖炉来维修 LED 灯珠。LED 灯分很多种的种类。今天咱们跟大家说一下，上述这种塑料板的，建议大家不用去维修了，坏掉之后就扔掉就可以了。第一是它的价格比较便宜。第二是，就算你修好之后，因为它的散热问题很快其他的 LED 灯珠还会坏掉，所以说你修了它也没用了，直接扔掉就可以了。像我这种铝基板的是可以进行维修的。今天咱们修一下这种铝基板的。像这种贴片呢是5730，朋友们问手里面没有 LED 灯珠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就是把单独拿出一个来拆 LED 灯珠。然后换上 LED 灯珠，这样一颗灯板可以修很多 LED 灯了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今天咱们来焊接一下。逃不出你的左右，相遇在沙里游，明知道没尽头，却不怕头破血流。爱你时海市蜃楼，像泡沫般游走，虚幻和无所求。第一次我见你，竟难开口，心跳在发抖。拥抱这片绿洲，那热烈的温柔，我放弃整个森林，留下眷恋和哀愁。想触见你眼眸，时间停止倒流，我燃烧了宇宙温度，像充满了电流，在38度6。左右相遇在沙里游，明知道没尽头，却不怕头破血流。爱你时海市蜃楼，像泡沫般游走，虚幻和无所求。第一次我见你，竟难开口，心跳在发抖。拥抱这片绿洲。好了，就这样非常简简单单的，咱们的 LED 灯维修完成。现在咱们来测试一下，因为作者维修的这个是12伏的，现在咱们进入12伏的电瓶来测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咱们把咱们 LED 灯的电源线接入，然后接入电瓶来看一下。现在咱们接入电瓶。好了，现在咱们来看一下，刚才坏掉的是这一颗 LED 灯珠，咱们通电看一下，现在已经亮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给大家拍到这里了。当然了，维修 LED 灯珠的方法还有很多，今天咱们只是说了其中的一种。然后咱们后期视频的时候慢慢的给大家介绍更多的方法。这个方法应该也算是比较容易的，只不过是操作的时候温度有点高，尽量的在操作的时候小心一点当然了，如果是不想用这个高温的方法去拆线，咱们还是有其他很多的方法的。好，这样的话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先做到这里。视频制作的不好，但是原创不易，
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啊，请帮忙订阅和转发一下。在这里啊，非常感谢您的观看。好，咱们下期见。